这段献给第27天的你。4月1号，我开始烦恼，要说什么让你又哭又笑。你在那天来到这疯狂世界，将蛋和综合菜博一起叫我哇哇哇哇哇哇哇，是你现在唯一会讲的话。但是你要知道，叔叔阿姨阿伯还有干爹都爱你，要跟你一起快乐长大。